实验步骤：一，将手指轻放在喉咙上，发出啊的声音，比较发声前后手指感受有什么差异。啊。二，用手撑开橡皮筋并弹拨一下，观察橡皮筋的运动情况。再聆听橡皮筋发出的声音。三，用橡皮锤敲击音叉，并记录音叉有什么变化。将音叉靠近耳朵，聆听是否发出声音。四，敲击音叉后，用手握紧音叉的金属部分，记录音叉震动和声音的变化情形。五，将未敲击的音叉放入水槽，观察水面的现象。六，敲击音叉3到5次后，迅速将金属部分放入水槽中，观察水面的现象。